友情提示：如果你总能听到隔壁传来奇怪的声音，请务必仔细检查你家的墙壁。大壮搬进新公寓的第一天，隔壁就传来敲击声，听得人心神不宁。他原以为只是邻居装修，可到了深夜，声音仍未停止，反而越来越大。他被吵得彻夜难眠，最后只能塞上耳机，勉强入睡。第二天，大壮在坐电梯时，碰巧遇上了隔壁的邻居。大壮本来想问问昨晚噪音的事，可一看到那女孩长得如花似玉，到嘴边的话又硬生生咽了回去，实在不好意思开口。女孩离开时不小心掉落了一条丝巾，大壮想还给她，可女孩已经走远了。晚上下班回到家，隔壁又传来了敲击声。这次大壮不但没生气，反而开心了起来。他觉得这是女孩在向他传递信号，于是他也敲击回应。接着大壮鼓足勇气，约对方第二天晚上下班一起吃饭。隔天一早，两人非常有默契的同一时间出门，这让大壮更加确定昨晚就是女孩的暗示。进电梯时，他还特意敲了敲电梯，提醒女孩别忘了约会。可女孩一脸茫然，根本不知道他想表达什么。很快到了晚上，眼看约定的时间已经过了，女孩却迟迟没来。大壮失望地回到家，看到桌上的丝巾后，大壮拿起丝巾，决定去找女孩。诡异的是，门竟然自己打开了。大壮小心翼翼地走进房间，眼前的景象让他倒吸一口凉气。房间里乱七八糟，像是很久都没人住过了。大壮走到敲墙的位置，那里摆着一个衣柜，根本没办法敲墙，声音也绝不可能传过来。那么就只有一种可能，声音只可能是来自他自己的房间。大壮赶紧跑回家，仔细检查墙壁，隐约听到夹层中有细微摩擦声。没想到下一秒，他失控地撕开墙纸，后面露出一块被木板封死的区域。这时，房间里的灯突然熄灭，整个房间陷入一片死寂的黑暗中。墙内竟藏着两具用黑色塑料袋包裹的尸体，尸体散发着一股令人作呕的腐臭味。大壮被吓得一屁股跌倒在地，双腿发软，根本站不起来。接着整间屋子开始剧烈摇晃，他连滚带爬冲向大门，门却怎么也打不开。一股无形的力量猛然掐住他的脖子，将他凌空提起，拖向那个深不见底的黑暗之中。第5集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给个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